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家大厨房。秋天呢要多吃梨，秋天秋高气爽，让人很是口干舌燥，容易感冒咳嗽。那么今天呢，我就来给大家分享一道蒸梨的做法，老人小孩吃了身体好，提高免疫力，滋养润肺，预防感冒咳嗽。大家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拿个空碗，准备1小朵银耳，然后呢，倒入没过银耳的清水，泡半个小时，将银耳泡发。再准备2个雪梨，倒入清水，然后在手心上倒1勺食用盐，拿到手心上，用食用盐搓洗表皮干净。用盐给梨的表面进行搓洗呢，可以有效的去除农药残留，还可以进行简单的消毒杀菌。搓洗好后呢，再加多一点清水，没过雪梨，给它浸泡10分钟。我们再来准备几颗红枣，放入碗中，几颗枸杞也放入碗中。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将红枣和枸杞清洗干净。枸杞和红枣呢，都具有补气养血的功效。平时呢，炖汤煮菜也可以放一点，或者是单吃也可以多吃一点。红枣洗净以后呢，我们将红枣切开，去掉枣核。枣核呢比较热气，我们就不把枣核一起煮啦。好，我们去完枣核以后呢，把它切成枣粒，然后放和枸杞一起。好的，10分钟到呢，我们的梨呢也泡好啦。拿去清洗干净，然后把洗干净的梨呢放到菜板上，在梨的1/3处切开。切开的部分呢不要扔，放到一旁备用。然后我们找一个长一点的勺子，把梨心挖掉。要把梨心挖干净，如果梨心不挖干净的话，口感会变酸。挖完梨心以后呢，我们把一点梨肉也挖出来。梨肉呢，直接放在底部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另外一个梨也挖成这样。好，梨心挖好，我们挖梨肉。挖好后呢，也放在底部铺平。把泡发好的银耳呢剪碎。银耳呢也有很好的润养滋补作用，一般大家都会用它来炖汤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剪碎的银耳呢放进雪梨中，然后放上红枣和枸杞。再放上2粒冰糖，倒入少许清水，然后盖上切下来的梨头。准备个盘子，把梨放进去，起蒸锅。蒸锅上气，打开盖子，把准备好的梨呢放进蒸锅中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20分钟。好啦，我们的梨已经蒸够20分钟了，我们打开盖子，把蒸好的梨取出来。好啦，这样我们的蒸梨呢就做好啦。
秋天吃炖梨呢，可以滋养润肺，是秋季的平民燕窝。秋天呢，我们要多吃炖梨，能预防感冒咳嗽，又能养生。好啦，以上就是给大家分享的炖梨做法啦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做来给老人小孩吃哟。想不到薏米加冰糖作用这么大，春季多雨湿气大，很多人都感到身体不适，常喝薏米冰糖水非常的有好处。点亮红心，再继续往下看详细的做法吧。准备100克的薏米，50克的赤小豆放入碗中，加入清水把它漂洗干净。洗干净以后控干水分备用。5-6圈山楂干放小碗中洗净，山楂干不用太多，如果放太多爆出来太酸会影响口感。洗干净以后我们控干水分放一旁备用。起锅放入洗干净的薏米和赤小豆，用小火不停地翻炒3分钟。薏米和赤小豆炒一炒，可以去除寒气，炒到薏米表面微黄，赤小豆颜色变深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倒入砂锅中，加入1块冰糖。冰糖我们最好选用这种棕红色的老冰糖。把山楂干放进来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用大火把它烧开。烧开以后转中小火炖煮40分钟。小碗中放入20颗枸杞，放入清水浸泡备用。30分钟以后我们打开盖子，把泡好的枸杞放入锅中，再用勺子把它搅拌搅拌。这时候的赤小豆已经脱色，说明已经煮熟了。而这个薏米也已经煮开，再次盖上盖子给它焖煮10分钟。看到这里了，点亮红心支持一下吧。煮好以后盛入小碗中，温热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喝啦。薏米、冰糖、赤小豆、枸杞、山楂片，祛湿助消化，90岁老中医的做法，你们也来试试吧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家大厨房。夏天这个时候呢，正是这种青杏椒大量上市的时候，而且在炎热的夏天里面，胃口不好，腌辣椒才是最能刺激我们的味蕾，增加食欲的。夏天辣椒这样做，吃起来才过瘾。我一次做5瓶，香爽脆爽，入味好吃。30天的开胃菜就这样解决了，送粥拌饭都非常的好吃。现在跟着视频来看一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呢，我们要准备一些青杏椒，再搭配一些这种红椒，这样做起来呢好看又好吃。我们先用清水把它洗干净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我们先不要把这个地部给摘掉，先这样全部把它清洗，这样才不容易浸入清水，做出来的辣椒呢才好吃。这个辣椒洗干净以后呢，我们先把它放到这个竹篮里面去，拿到阳光下去晾晒，把它晾干表面的水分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来准备这个腌辣椒最关键的这个料汁。准备30克的花椒，30克的小茴香，洗干净，滤干水分，然后倒入锅中。先把它们炒出香味，用小火慢慢的炒，把这个小茴香和花椒呢炒至表面微黄，大概炒有5分钟，这样像这样炒至的小茴香表面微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放入300克的生抽，300克的清水，200克的香醋，20克冰糖，然后用铲子把它们搅拌均匀，搅拌至这个冰糖融化，并且把这个汤汁烧开，再煮2分钟左右。这样煮好以后呢，我们就把它关火，把它倒入一个干净无油的大碗中晾凉备用。这样把辣椒晒干水分后，我们再把这个地部给摘掉，这样就可以避免这个地部呢浸入水分，做出来的这个辣椒呢就可以存放更久的时间，更好的保存。
然后我们把它放到案板中，把它切成圈。如果能吃辣的朋友呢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添加一些小米辣。不过像我们吃不了太辣了，像这种辣度已经足够了。切好以后呢，把它放入一个干净无油无水的大碗中。我们放入适量的食盐，然后我们戴上手套，这样下手把它抓拌均匀。抓匀以后呢，先放置在一旁腌制30分钟，使辣椒变软，充分的入味。准备2头大蒜，把它切成片，然后把它剁成蒜末。大蒜剁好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放入腌好的辣椒中。1个生姜，我们先把它切成片，再改刀把它切成细丝，最后也把它切成姜末。切好一并把它放入辣椒盆中。接着我们把刚才晾凉的料汁倒进来，再加入1个瓶盖的高度白酒。加入白酒除了增香以外呢，也能使辣椒不容易坏，保存更久。充分的用筷子把它们搅拌均匀。这样充分的搅拌均匀以后呢，我们准备1个干净无水无油的玻璃瓶子，用高度酒消好毒以后，我们把它装进这个干净无油的玻璃瓶中。这样腌出来的辣椒呢，吃起来呢口感脆爽，香辣入味，而且很容易保存，也可以存放很久的时间。全部装好以后呢，我们再用盖子把它密封，这样密封装好来。吃的时候呢，我们要用干净的工具来把它取出来。夏天里做这样的腌辣椒，给肉都不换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这里是一家大厨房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欢迎点赞、关注加转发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家大厨房。现如今物质丰富，人们的生活条件大大提高，想吃什么就买什么，想要什么就可以买到什么。而市场上也是应有尽有，但是市场中有3种最脏的菜，菜贩子说我从来不吃，顾客却抢着买。现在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到底是哪3种菜。第1种，丸子。每年的冬季天气寒冷，正是吃火锅的时候，这个时候的丸子也大量的上市啦，各种各样的品种还特别多，有鱼丸、肉丸、牛肉丸、鸡肉丸等等，还有许多颜色看起来非常的诱人。而这些丸子呢，都是非常不卫生的，更不要说有什么营养了。这种丸子大多都是用面粉加入许多的添加剂制作出来的，吃了对身体可能有不好的影响，而且呢，小孩子还特别的喜欢吃，所以最好不要购买市场中10几块钱的丸子，想吃就去超市购买那些包装完整啊、注明原材料而且添加剂比较少的丸子来吃，这样吃起来呢也比较好吃，比较有营养，但是这些也是建议少吃的。第2种呢，就是酸菜。酸菜炒出来是非常的开胃下饭的，但是我们都知道腌制的食物含盐量呢都比较高，多吃或者是常吃呢对身体也有一定的负担。而市场中售卖的酸菜呢，都是一些作坊制作的，为了卖相好、口感脆，就会添加大量的不为人知的添加剂来达到酸菜金黄脆爽的效果。比如像菜果脆、菜酒宣、糖煎钠、柠檬黄、苯甲酸钠等等，这些添加剂呢，都是来制作酸菜的，可以达到很好的上色效果和酥脆的效果。而我们都知道，腌制酸菜呢，都是需要一定的时间的，而为了更好、更久的保存，除了大量的盐外，还会添加防腐剂，来达到长期储存的效果。如果喜欢吃、经常吃的朋友，建议您还是自己腌制一些，一次几颗，吃完再腌。不会的朋友呢，可以点开我的头像来学习腌制一下。这是我上一次半个月前腌制的
我就腌了1颗，还不错，非常的好，金黄的。想学会的朋友可以点击我的头像进去观看，学习来做一做，保证一学就会。第3种呢，就猪大肠。猪大肠是猪内脏之一，上面附着着厚厚的这些油脂，而大肠都有一股排泄物的味道，很多地方的人都不吃，因为清洗不好，味道非常重，吃起来非常的倒胃口。里面的这一层黏膜滑滑的，摸起来黏黏的这一层，它这上面的粘液粘附着许多大肠杆菌，如果不会清洗这层粘液，不会去除这一层脂肪的话呢，煮出来呢就会不好吃，异味非常重，所以建议朋友们不要轻易的尝试。平时我们在外面吃到的非常香的、非常美味的大肠呢，都是经过非常严谨的处理方法和成熟的烹饪方法来制作的。以上3种菜市场中最脏的菜，你们经常吃吗？菜贩子说我们从来不吃，顾客却抢着买。看完我的视频，是否对您有帮助呢？如果觉得我的视频有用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加转发哦。这里是一家大厨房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想抓住一个人的心，先抓住一个人的胃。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家大厨房。现在又到了新鲜花生上市的季节，你还在用盐水来煮花生吗？今天才知道花生可以做豆腐，不用石膏，也不用卤水，1斤花生可做1大盆，香嫩又好吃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1斤的花生，把它倒入一个大一点的盆子里面。我们先把花生洗干净。我们现在看一下，这样清洗干净的花生看起来干爽精神多啦。把它放到案板上，然后用刀把它摩擦，一按压一下，把它压碎压裂了，我们再来剥，这样就比较容易剥啦。这样剥起来就非常的容易，不会伤到手指。剥好的花生米，我们把它放入一个大碗中。花生剥好以后呢，我们加入清水，然后下手把它搅拌一下，搅拌均匀。我们再用手把它这层外皮呢给它搓掉。如果不介意的朋友也可以不用搓，这样做出来的成品呢可能就没有那么好看。花生剥好皮以后，我们把它放入搅拌机中。这些花生白白胖胖的，非常的可爱。这里是400克的花生米，我们现在放入1600克的水，然后我们接通电源，把这个花生打成花生浆。这个我们可以尽量多打1块儿，打得越细腻越好。打好以后，我们准备一个大碗，放上漏勺，再搭上一个大点的纱布。我们把打好的花生浆倒进里面，这样把它全部倒进去。然后呢，我们把这个纱布把它抓起来，这样把里面的花生浆全部挤干，把它挤出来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花生渣倒出来，这个花生渣可以不要。然后我们再准备400克的这个木薯淀粉或者是马铃薯淀粉，把它放入小碗中，然后加入500克的清水，用筷子把它搅拌均匀，把它搅拌至碗底没有颗粒就可以了。这样搅好以后，我们先把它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我们把这个打好的花生浆倒入锅中，然后开启大火把它煮开。我们在煮的时候呢，要不停的把它搅拌，这样防止它粘锅、糊锅。煮开以后再让它煮2-3分钟。煮的时候呢，我们不要盖盖子，让它这样自然的把花生中的香气挥发。现在这样把这个花生浆煮开3分钟以后，这个花生浆就熟透了。现在我们转小火，再把调制好的这个淀粉水呢倒入锅中，然后迅速的把它搅拌均匀。我们在开始煮的时候呢，这个可能不是很光滑，搅起来可能还有结块，但是我们不用担心，这样继续把它搅拌，要不停的这样把它搅拌一下，避免它粘锅糊底。如果有
条件的话呢，我们可以选择用不粘锅，这样搅拌3-5分钟以后，发现这个面糊呢会越来越光滑。然后我们在搅拌的时候呢，它会有自动脱落，没有再有那种稀碎的面糊粘在锅壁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如果我们实在是不懂得怎么去把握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像这样鼓起大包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就可以关火了。准备一个保鲜盒，然后放入保鲜膜，垫在下面，再把这个煮好的这个花生豆腐呢，把它倒出来，倒入这个保鲜盒里面。这样全部放进去以后，我们再把它抖一下，把这些气泡给它抖出来。现在呢，我们拿来冷却好的这个豆腐，我们把它倒扣在这个案板上，看一下我们粘上这个保鲜膜呢，这样把它脱下来就非常的容易了。像我们这样轻轻的把这个保鲜膜拿掉就可以了。用这个花生做出来的这个豆腐呢 ，Q 弹不容易碎，和那个用大豆做出来的豆腐还有一定的差异的。现在呢，我们先用刀把它切成小块。这个豆腐一次呢，我们可以多做一些。做好以后，我们可以用保鲜膜把它分别包装好，再放入到冰箱中去冷冻保存。然后我们吃的时候再把它拿出来，然后切成小块。我们来准备一点佐料，姜末、小米椒菌，还有一点葱花。一起放到一个小碗中备用。现在我们在另一个小碗里面准备一个料汁，先放少许的清水，再放入2勺的生抽，1勺的食盐，再来1勺蚝油，1勺的白砂糖，1勺的这个淀粉，然后把它搅拌均匀，放一旁备用。煎好以后，我们在锅中放入一些食用油，再把豆腐放入油锅中去煎一煎，煎好以后，我们放入调配好的料汁，然后再放入我们准备好的葱姜、小米辣，再次把它搅拌均匀，我们就可以把它盛出来啦。这样一道嫩滑的花生豆腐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朋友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！这里是一家大厨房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一家大厨房。很多人呢和面总是很粘手，那么今天呢，我来给大家分享和面不粘手的小方法，大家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我们这里准备200克的面粉，然后呢，我们准备2克的酵母粉，在一个空碗中，然后呢，来10克白糖，然后我们倒入100克的清水，清水呢是温水。水温不能超过40度，用筷子搅拌至溶解。我们的水量呢是面粉的1半。来面粉以后呢，我们少量多次的倒入调好的水，然后拌成棉絮状。一次倒的水不能太多，我们少量多次的倒入清水。搅拌成棉絮状，这样呢，我们揉起来才不会粘手。然后我们就边倒边搅。这个呢，就是我们揉面不粘手的重要诀窍。好的，我们的面团呢已经成基本上的絮状了，那么我们就可以准备下手揉搓啦。可以看到我们的面呢完全没有粘手。然后我们在揉面团的时候呢，我们要不停的往盆边蹭，这样呢可以把盆边的面粉也蹭干净。这样我们可以做到手光、面光、盆光等3光。好的，我们的面团揉好了，是不是发现我们的面非常的光呢？而我们的手也非常的光，包括我们的盆也是光的。
这样是不是就达到了不粘手的目的了呢？而且面团呢非常的好。那么就会有人质疑了，这是普通的面团，当然不粘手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和一个软面团试一试吧。好的，我们空碗中还是准备200克的面粉，然后呢，我们倒入150克的水。好的，这次可以看到我们的面团呢是非常的软啦。和这种面团的时候呢，非常的容易粘手。这种面团呢，我们就只能用手去揣。我们要在面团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，就把面团揣好了。这样呢，我们的手呢就不会沾啦。好的，这样我们的软硬面团呢就都揉好啦。软面团呢非常的软，已经被我揣到不粘手了。那么以上呢就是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揉面团不沾手的小方法啦，你学会了吗？